爆炸、自燃、房车烧毁。今天讲讲如何安全使用卡式炉。卡式炉，又是卡式炉，连续给大家做了这么多期卡式炉内容，我不知道你们听没听烦，我真说烦了。没办法，这2天又出了卡式炉的安全事故，有人因为卡式炉把车给烧了，所以好多朋友啊都跑到我这来留言，也私信我，问我卡式炉安全吗？这个东西能在车里用吗？为什么会发生安全事故呢？这种东西到底怎么样？一连串问题啊，我决定我冲粉。虽然上期已经说再不讲这个东西了，但涉及到安全，再给大家讲一期卡式炉怎么用才安全，为什么会发生事故，使用中呢都需要注意哪些问题。最安全的户外炉具。提到卡式炉安全呢，首先跟大家强调一点，虽然每年都有卡式炉的安全事故发生，但卡式炉依然是户外露营最安全的炉具。只要是明火的炉具都存在安全事故的风险，具体还是看你怎么用，有没有注意到一些使用事项。提到卡式炉安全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个最关键的零件，就是这个稳压阀和安全阀。它不仅仅能稳定卡式炉气罐的压力，使这个火苗燃烧稳定，同时呢，卡式炉一旦发生超温超压的情况，它会自动把气罐弹开。可能很多人呢都有过一个经验，就是卡式炉用着用着气罐突然就蹦开了，然后再插上马上又蹦开。这不是你的卡式炉坏了，这其实是这个安全阀的装置起作用了。可能是由于某些原因吧，安全阀认为这个气罐不安全，它就会把气罐弹开掉。不光有这种开关的卡式炉带安全阀，其实像这种没有开关的磁吸安全阀也具有同样的效果。只要是合格的产品，当气罐超压超温的时候，它都会弹开。然后也有很多人反映过什么问题呢？你像麦仙的、岩谷的很多炉子挑气罐，杂牌气罐在这种炉子上面插不上，一插就弹开，一插就弹开。其实你说这是因为什么呢？你可能说品牌卡式炉比较挑气罐，但我想这也是有原因的，或许是气罐某些方面不合规。但是杂牌炉对杂牌气罐就没有这种现象，全都能兼容。所以很多事儿的具体原因吧，我没办法说的那么绝对，毕竟我不是专业的。但是这里的原因大家自己想吧。那是什么原因造成了卡式炉气罐的超温超压现象呢？很大原因是我们的锅具太大了。例如我们使用一些大口径的煎盘，或者是大口径的火锅，像这种专用的户外煎盘通常设计的都不大，但是有些专业的煎肉煎盘，例如长方形的，通常会比较长。如果这个煎盘比较大呢，它就会造成燃烧的热量通过煎盘反射到卡式炉气罐的这个位置，然后呢，这个卡式炉气罐就会不断的累积热量。恰巧如果你的炉子没有这个安全阀，气罐弹不开，那接下来的事情就不用我多说了。除了煎盘呢，很多火锅用在卡式炉上也会发生同样的事情，所以我建议选择卡式炉的锅具不要超过这个炉盘大小，不要大太多，因为真的很危险。上一期呢，我说过这种折叠式的卡式炉，炉盘通常比较小，尤其像这个麦仙的，它这还有个档，煎盘放不上。这回你知道为什么煎盘放不上了吧？其实就是一种安全保护。目前呢，我发现很多小品牌的卡式炉都没有这种保护装置，它的泄压阀好不好使呢？我也没有证据。只是大家选购的时候多一个心眼，小心一些吧。户外还要看风向。除了上面锅具大小的因素之外呢，风向其实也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因素。如果这个卡式炉气罐处于下风区，它燃烧的火苗会源源不断的被吹向气罐，就会给气罐不断的加热，也同样会发生危险。这种事故在我身边就发生过，并不少见。所以大家在使用卡式炉的时候，尤其是有风的时候，一定记住气罐方向要朝向上风区域，千万不要在下风区域，因为下风会吹着火苗源源不断的加热气罐，非常危险。气罐也分正反面。除了卡式炉气罐的超温超压会造成危险呢，卡式炉气罐的方向也会造成很大的风险。大家注意到卡式炉气罐上有个小缺口了吗？然后注意到卡式炉内部都有一个卡锥了吗？对，卡式炉只能沿着这一个方向安装上去，绝对不可以变换方向。因为卡式炉气罐在内部是有一个90度的小弯头，这个小弯头是做什么用的呢？它保证那个气罐里的气体可以源源不断的输出，但是液体绝对出不来。如果卡式炉气罐安装的方向不对，产生的火焰可能高达几米，甚至有明火喷溅出来。记住，卡式炉气罐是有方向的，绝对不能放反，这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儿。前几天国内发生的那起卡式炉把车烧毁的事情，我估计就是因为卡式炉气罐方向不对，有明火飞溅出来，引起了火灾。可能很多人看到这儿会问了，
这有卡槽，卡式炉里有卡锥，你想装它也装不上啊。那怎么它的方向会造成危险呢？这就涉及到了另外2种炉具，一个是分体炉，一个是莲花炉。很多朋友之前都让我介绍分体炉头，分体炉头好嘛，其实有很多优点，但是我从来不用的，因为分体炉头配合卡式炉气罐的时候啊，这个气罐很容易倾覆旋转，如果一旦倾覆旋转，这个液体要喷溅出来，非常危险。我曾经遇到过，所以后来我就不使用分体炉头，去使用卡式炉气罐了。现在的很多分体炉头啊，有个3角小底座，可以把这个卡式炉气罐固定在一个方向上，但那个底座啊真的不大，很容易就把这个卡式炉气罐碰到倾倒，同样会产生危险。另外呀，还有很多朋友跟我提过这种莲花炉，说这种莲花炉轻巧方便，你的卡式炉已经被淘汰了。其实这种莲花炉我10多年前就用过，但是后来就不怎么使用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种莲花炉的气罐卡口通常不带有保护装置，气罐超温超压它弹不出来，都是机械的锁死装置。另外，这种莲花炉的方向卡锥啊，通常也不那么可靠，很可能你的气罐反着就装上去了。气罐反装会有什么现象呢？那就会有液体从炉子喷溅出来，真的是控制不了的。另外，这种炉子倾覆翻倒都会引起很大的风险，所以我现在真的不怎么使用了。如果你使用这种莲花炉，在点火之前一定检查这个炉子要处于平面上，而且这个气罐连接一定要稳固，气罐的缺口朝上，否则非常危险。森林防火人人有责。最后啊，我还要再次提醒大家，卡式炉不管怎么样都属于明火炉具，大家使用的时候一定注意安全。另外，大家如果在户外使用呢，也一定遵守当地的防火安全规范，这个东西不是闹着玩的。下一期还讲不讲卡式炉呢？如果你们有什么问题，继续给我在下面留言或者私信我。现在不都流行宠粉吗？没办法，人长得也不帅，只能多做点好内容，宠一宠我的粉丝们。大家务必点赞投币，1键3连，因为这对我有非常大的帮助。下期讲什么？你们想了解什么就给我留言，我就讲什么。我们下期再见。一定注意户外用火安全啊！像现在我都不敢在户外用明火的，真的很危险。